第731集。叶世天，你的战力挺强，本王不得不承认，你是个不错的天才。百战妖王忽而露出一抹微笑道，我记得上个月皇家老祖在搜查一个人，一个屠戮了皇家大半青年天才的人，名叫叶世天。他一直没搜查到这个人，以为跑进了炼体之地，所以特意传讯本王，让本王多多注意。本王想来一个后辈不值一提，但看到你今天的作为，同皇家老祖形容的一模一样。你就是那个在血灵秘境杀了血灵族前辈的人吧？叶世天正好是重名，或者说本来就是一个人。此刻的百战妖王的眼眸锐利无比，仿佛直接看透了叶辰一般。金身霸体三阶，虽然境界在道元境，却有帝尊境的战力，又有一品仙器事先剑的 30% 力量增幅， 10% 的治愈增幅。你的仙器应该来自于天命那个白痴，当初皇家老祖传令给我，让我找的叶世天是道元境一层天凝骨期，貌似还诛杀了皇家100多位道元境虚王境的天才，甚至将他们皇家很优秀的黄战天和黄武枪都收为己有。他豁然间站起来，凝视着叶辰，言语粗狂问道，但是究竟是什么样的力量能让你一两个月间提升了这么多，战力几乎增强了10倍之多？不过有时候我真的感觉你的战力忽高忽低，不对劲儿。皇家老祖说你在虚王境和道元境之间逆天诛杀了帝尊境七层天的血灵族人，但在根据血灵秘境的残骸来看，你击败黄战天和黄武枪的时候只有帝尊境一层天的战力，所以说我猜测你背后的人应该来历不低吧。你究竟得到什么外域大能支持？也许我们能聊聊。百战妖王不理会猪妖，自顾自地取出一枚古杯，倒上炼制好的人血酒，正要饮用时忽而停下，露出一抹微笑，又拿出一枚古杯，倒上同样的人血酒，交给身边的神将言道，送给叶殿主。王主，这……王主，他杀了灵韵神将啊！王主，请你为我们白凤凰一族报仇啊！不少神将都出言请求。这些神将绝大多数修为都在帝尊境一二层天，十分不解百战妖王的意思。按照王主所言，皇家老祖传令过来要杀叶世天，那王主应该出手击杀叶世天呢。况且叶世天击杀血灵族人，引得光明殿堂和百战王庭诛妖骇然，更应该动手诛杀叶世天，献给血灵族的前辈们换取功勋呢。谁敢言语半分，本王便诛杀他。百战妖王冷哼一声，气血爆发开来，震得诸多神将喷血倒退。这王主，哎，不少神将低头不敢再言语。那位神将恭敬地接过古杯，纵身飞去，递到叶辰的面前道，叶殿主请。叶辰一拳打爆这位神将，浑身气血燃烧起来。这酒是用人族的血酿制而成，这古杯是用人族帝尊境先辈的颅骨炼制而成的，作为人类叶辰怎么可能饮用？前有天命妖王，本以为到此就结束了，现在却没想到这百战妖王也是如此，这是挑衅，极端的挑衅。叶辰心中燃起了一道焚天之怒，不喝人血酒无碍，不过本王倒是有些事情要与你谈谈。百战妖王也不避讳，不生气笑道，妖皇已经闭关，炼体之地以我为尊，你我谈话不必担忧。
刚才本王并未通知皇家老祖，只是暗中派人去查了查你。他接过一只灵鸽笑道，墨家的消息传送办事能力果然迅速。百战妖王拆开一看，再细细打量叶世天言道，你行踪神秘，修为强横，年纪不大，实力提升极快，之前在千绝广场将昆仑虚各大门派搅得天翻地覆的叶晨还是你的师弟。你们师兄弟实力晋级这么快，我想背后必然有强大的大能，这种大能不可能来自昆仑虚，必然是高武位面的人在支持你等。其实本王对于血灵族并没有多大的感觉，若是你有兴趣的话，我可帮你干掉妖皇以及昆谷妖王、连元妖王，炼体之地以你为主，我帮你，但作为条件，你得让我加入你们。你们师兄弟走的是复兴昆仑虚、对抗血灵族的一条路。他随意挥爪，凌空抓爆了远处的妖兽，笑道，我听闻血灵族所在之地也不太平，他们要面对的危机不比你面对的少，你想必是那个高武位面支持的人吧，不然你不可能提升这么快。我也想要加入你们，毕竟我对血灵族等级制度不喜欢，在那儿我的上升空间太小，也许到了你们的高武位面，我能立下战功，晋升入神境，甚至神王境。说了这么多，百战妖王总算是将自己的目的说出来了，他要背叛血灵族，相助叶晨，来获取更多的修炼资源，提升自己的地位。他不甘于在一个小世界中做一方妖王，他要做霸主。毫无疑问，叶晨是他这个想法的开端，只要加入叶晨一方，仿佛就能有很大的上升阶梯一般。这些言论直接震惊了在场的所有妖兽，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百战妖王居然敢公然背叛血灵族，似乎是某些手段或者底牌在支撑他的行动，否则一旦叶晨不答应，他岂不是自寻死路？因为血灵族还有一年便要降临昆仑虚了。你这话说的我都有些心动了，可是合作你固然有资格有实力，但我不可能找你，我不会找一个糟蹋我人族先辈遗骸的混蛋作为合作对象。叶晨杀气轰然爆发，怒视着百战妖王冷声道，我背后的确有域外强者支持，但你不是合作的对象，我也没有必要与你合作，我给你个机会，一战你若是能战胜过我可以考虑，若是战败，我扒你的龙皮，烤你的龙肉，做一顿全龙宴。他的确找了不少合作的人，准确来说是收服了不少人，例如韩云、血液门等等，但只是在不涉及底线的情况下进行的。至于百战妖王这么个生性喜爱杀戮、毫无人道的存在，他还没有兴趣与之合作，只不过是想击毙他而已。战胜战败又如何？以你的实力，在年轻一辈中堪称逆天，但这只限于在昆仑虚中，你尚且可以猖狂一二，况且是本王实在不愿动手毁掉你的根基，免得日后你无法突破帝尊境九层天。百战妖王言语平淡，却时时刻刻充斥着上位者的气概，以他的霸体期再加上苍龙血脉，爆发的力量远超一切妖兽，自古以来龙族也分三六九等，他固然是最下等的神龙血脉，但也还是神龙后裔啊。神龙之力远超一切妖兽和人类，若是再动用仙气爆发，绝对可以对抗帝尊境巅峰的强者，哪怕是入神境。修炼到至高，越发能明白自己所处的世界是多么的渺小。以前他一直以为帝尊境便是人类的巅峰，但是当见到血灵族的大能，便明白
帝尊境只不过是一个开始而已。道元境、帝尊境、入神境、神王境、混元境、河道境、造化境等等，他有绝对的资格对抗这炼体之地的一切。无论其他三大妖王如何，即便联合起来也不是他的对手。2000年前，要不是血灵族的入神境强者干涉，今天妖皇位置便是他的，所以他也不忿于血灵族的作为，有意相助叶辰，并且还是讲得清清楚楚。你道元境战力直逼帝尊境中后期，不光如此，你还是炼体跨入霸体期，权且将你算作是帝尊境吧。百战妖王闲来无事，倒是坐在王座之上徐徐说道：你可知每百年降临昆仑虚的血灵族人都是什么层次、什么地位吗？他见到叶辰果然有些疑虑，便道：百年前的情况是来了7人，3个帝尊境巅峰，4个半步入神境，似乎在准备融合仙气，灵魂已经蜕变，肉身还未来得及蜕变，并且每间隔300年都不是同一批。这些人很年轻，相对于我们这种低位面而言，就像是派遣家族中的小辈去历练一番一般。血灵族的大人物们派遣这些小辈，10几20岁的小辈来到昆仑虚，肆意杀戮，意在锤炼他们己身，让小辈们熟悉杀戮，但仅仅是小辈，都比你们昆仑虚最强的人还要强大。你们拿什么去拼？我知道你的进度，或许1年后你会抵达帝尊境，撑死能媲美入神境初期。可是就算你有资格对抗入神境，那剩下的血灵族强者呢？你以为韩云他们挡得住吗？半步入神境可有仙气在手，纵然是7、8个帝尊境9层合在一块儿，也很难是对手。百战妖王停顿片刻便道：如果你同意，我可以帮你挡住一个半步入神境，条件是你成功后，我要一柄2品仙器，或者说让我见到你背后的人，让他们给我资源提升实力。